雅歌第七章，一站，王女啊，你的脚穿的怎样遐水？你的大腿圆骨，亲像珍宝，是技巧的手工做成的。你的肚脐亲像圆的杯，无欠缺调和的酒。你的腹肚亲像规堆的马。周围有百合花，三站，你的两粒灵亲像一对鹿啊，就是鹿母相生的。你的颔管亲像象牙的塔，你的目睭亲像鱼食本巴德拉饼门边的水池。你的鼻亲像五代马色埃里巴伦的塔，你的头壳伫你的身躯亲像加密山。你头壳顶的毛是紫色的，王的心因为这个垂落来的头毛甜掉嘞。六节，我所听的，你怎样遐水，遐通欢喜，予人欢喜快乐。你的身材亲像左手，你的两粒灵亲像龟派的龟子。我讲，我要上这张左手。轻易的机，愿你的灵亲像葡萄归趴，你的鼻的气味亲像苹果，你的嘴亲像上好的酒。如主讲，为我所恋爱，啉了骨后，流入困的人的嘴中。十节，我属我所恋爱的，伊也恋慕我所恋爱的，来呀！你我来去产业，你我来去增加休眠。十二节，咱透早起来去葡萄园看葡萄不已开花啊无，石榴开蕊啊无。我伫遐要将我的爱情予你。皇家出香味，伫咱的门边有达项新的旧的真好的规矩。我所恋爱的，这拢是我为着你尊老的。